学唱歌，他们唱得好吗？谢谢你们对他们的鼓励啊。这首歌呢也是他们首唱。这是我刚刚写出来的嘛，是你们的首唱。希望呢，将来小朋友们都喜欢这首歌。我们非常感谢陈乐呢，在前面一首《爸爸妈妈的歌》和这首呢，他在伴奏上面非常非常的出色，给我们的伴奏